这么好，别做备胎。我真的很喜欢你。刚刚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是一个十足的试探。将来的你想到现在的自己，会讨厌自己的。 以后少喝点酒，怎么这样？千万别说以身相许。我肯定请你吃饭吧。好了，别多说了。 我喜欢你，不是在吃醉酒的那个晚上。饭后，你想好了吗？还是买老公的是你？以身相许啊！人好了。